上门回收狗毛31斤，大家有听说过吗？前两天有个人突然加我说：“你的养殖场狗毛下来了吗？我们上门回收。”啊，确实，我养了这么多只狗，会让人误会我是干养殖场的。虽然说呢，我不是干养殖场的，但是我的存货属实不少。我决定呢，替大家试一下这个事情是真是假。我约了工作人员，一会儿就上门。看，这是我攒了大半年的存货，本来打算冬天接着做狗毛羽绒服的，但是没关系，咱们家别的不多，狗毛绝对是源源不断的。工作人员还有1个小时才能上门，让我们再挠个几块钱的吧。说他马上就要到了，我也收集的差不多了，我还有点紧张呢，不知道究竟是不是真的。你还紧张？紧张的应该是对方。你瞅你身上照的，看看多吓人！你好像带毛怪物，赶紧洗洗得了。好嘞，我先洗个衣服。我用的这款呢是卡萨帝蓝光 W2 洗烘套装，它是纯屏嵌入式的，颜值高不占地方，只取电机可以实现15分钟无间歇速洗，洗净比提升30%，烘干机能1:1正反转，再也不用担心衣服缠绕抱团了。而且还有4层级线屑过滤，能把衣服和床单上的毛毛全都除掉。哇哦，这简直是我们养宠人的福音！看，工作人员已经来了，我们一起去看看今天能收入多少吧。小哥，你帮我称一下我们这一共有多少斤吧。这狗整多少毛啊？是啊，我们家狗多。不好称啊，我想问一下小哥，你们收狗毛都是用来做什么的呢？我们收狗毛都是做一些毛毡制品啥的，厂子店的，没听说过吗？没有，从来没。2斤啊，高高的。啊，好。我看那几个，这包好像挺大的，共10斤啊，1斤30啊，美女。好嘞，拜拜。大哥才花了600，这一下半只狗出来了，家人们，你们也赶快把你们家的狗毛捡起来吧。